水星星北京时间11月12日，火箭115-103击退步行者，终于拿下本赛季休斯顿开门红。哈登与保罗双核之效是球队能够取胜基石，而两次微进验证一新星同样功不可没。哈登40分7篮板9助攻，火箭15-5开局逆胜球队攻守两端，终于找到些许商机模式。可是步行者贵为东部第四强师，有着夯实的底蕴，在博格达诺维奇单节11分流反扑中一度将比分反超。关键时刻保罗在最后一攻时又侧弧顶单打，一记压哨三分将比分定格在32-31。此节在战哈登终于回归 MVP 模式，个人四季三分外单节独卷19人红流，且从5分44秒至半场结束正是他在进攻梳理两端的引领。火箭才以6记三分轰下27分，瞬间令比赛倾斜，球队带着22分优势进入第三节。结果奥拉迪波与科里森强势反弹，前者单节11分后才双添10分情况下一度将温差缩小至10分。火箭如何应对？克拉克成为锡兵，克拉克冲抢篮板二加伊达克三分不中，在常人如林的内线克拉克高高跃起拼下进攻篮板，并顺势完成终结二加一。手转攻左侧三分线外曾有良机，克克拉克没有毛攻，而是将球交给戈登，后者三分命中，这一攻一传助火箭将比分再次定格在99-79，重回20-23。末节收官战，火箭长达5分钟没有运动战得分，步行者一点点蚕食着火箭零先优势，想要拿下胜利只能依靠防守。克拉克再次成为关键转折点，奥拉迪波持球内突，克拉克与戈登联手协防中，奥拉迪波传球出界，奥拉迪波在强突内线，克拉克协防中，哈登将球切到奥拉迪波腿上出界，再次防守，克拉克死缠博格达诺维奇中戈登在切球。步行者反击战，约瑟夫是在必进的上篮，被追防中的克拉克直接摁下，克拉克协防哈登切奥拉迪波，什么概念？本场收官阶段的帅踏出五小阵容，克拉克凭借天赋和积极态度赢得德帅信任，故决定比赛走势最后一刻德帅将恩尼斯在替补席获得的回报除6分8篮板外，克拉克若纽带班将火箭内外防线有效连接在一起，上机无限换防略见回暖。若此在最后四分钟时间里火箭才仅让步行者得四分，实现防守制胜。克拉克以全场第二高的加16效率值则印证骑兵身价。